好无聊啊！最近大家都去上学上班，只有我一个人跑图，去营业抓几个萌新玩好了。怎么都是成双成对的，太好了，有个落单的。想加我好友，方便以后带你是吧？哼，真是拿你没办法。我告诉你，我可是全图鉴大佬呢！哇，大佬好厉害啊！我还可以当上明龙的。天啊，我好崇拜你！我还是小城亲戚，关羽的股份都有我的一份。大佬实在太厉害了，嘿嘿，糊弄萌新最好玩了。啊，已经这个时间点了，我要下线了。那好吧，明天见。大佬再见。嘿嘿，我最喜欢这种什么都不懂的萌新了。昨天那个萌新上线了，去逗他玩。我昨天那么大的萌新呢？你谁啊你？原来你不是萌新啊！我也没说过我是萌新啊。坏了，昨天吹的牛逼，好尴尬。别难过嘛，不是萌新，我也可以这样陪你玩呀。